好，带你看到南投埔里呢，有一位67岁的老翁独自牵着一只柴犬外出，没有想到这名老翁因为血糖过低晕眩瘫倒在市场路旁。救护人员跟警方来到现场时，这只柴犬在一旁一直守护着老先生，而且看起来非常焦急。老先生送医之后，警方也把这只乖巧的柴犬先带回派出所，通知老翁的家属将狗狗领回。警方接获报案，有人昏倒在南投埔里第三市场。赶到现场时，医护人员已经将昏倒的阿贝搀扶到一旁的平台上。他是倒在这边，倒在这边。他身上有证件吗？现场除了两名救护人员，还有一只柴犬，不停看向倒在一旁的阿贝。阿贝整个人瘫软，平躺在水泥座上。救护人员抓起他的右手，准备测量血糖，而阿贝的左手还紧紧握着柴犬的牵绳。低血糖。阿贝被抬上救护车送医治疗，一旁的柴犬没有乱跑，还是紧紧盯着阿贝，看起来不知所措。警方将他带回派出所，联络阿贝的家属前来接他。等一下。60多岁老翁带柴犬外出，血糖过低，瘫倒路旁，柴犬一直在旁边焦急守护老翁，警方将老翁送医，柴犬由警方带回照护。直到家属领回。事发就在26号上午，67岁的赖姓阿贝因为血糖过低瘫倒路旁，他的柴犬寸步不离，在一旁守护主人。温馨的画面显现出人与狗之间深厚的情谊。记者魏少宇、徐凯迪、施品华南投报道。